因为你知道吗？其实考场的突发状况其实一直都有发生而且还发生的频率比你想象中高很多。不是那种你以为的什么考场里面脸很臭啊，或者是笔没水，那个都已经是每天都会发生的事情，这不是突发状况，那个叫常态性的状况。有些时候会包括但不限于，像比如说施工啊，像比如说电脑宕机，座位上的笔喷掉，或者是隔壁的座位踢到你的椅子之类的，或者是考场人带别人进来的时候刚好干扰到你，那这些东西都是问题，系统的错误也是一个问题。好像上礼拜我就出了一个同学，是说他考某一个科目，他考到剩十几分钟的时候呢，他时间就是突然宕机了，然后宕机之后，考场人员把他救回来，结果只剩下2分钟的时间，当然那个科目的分数就少很多。我想跟你分享的是，这件事情我已经处理过很多次了。那我要跟你分享一套 SOP，这套 SOP 可以帮助你能够最大程度的去保护你的权益。首先，第一个，事发当下你一定要马上立刻举手，请监考人员帮你去处理，你不可能自己去处理重开机，立刻举手请他们帮助处理。然后，并且当下如果可以的话，你要马上记得那个的时间点。当然，考场里面不一定会有那个挂的时钟，但是呢，你必须要马上记得，比如说这是在考哪一个科目，然后这个是在第几题的时候出现的状况。然后这个状况的细节是什么？比如说这个状况细节是离我左边的位置有笔喷过来，这个状况的细节是窗外持续有施工然后呢这个声音大到就是无法去考试之类的你要去记下状况的详细的资讯，就很像是肇事要记车牌一样，时间要记得，车牌要记得这样的概念。第二个，考试结束的时候呢，请你要主动跟考场的柜台人员去跟他复述一次详细的状况，并且要请他们用他们考场的系统去开一个案件，然后给你这个报告的编号。为什么？因为后续在申诉的过程中，如果你没有这个开案件，就等于被吃案了。如果你没有这个报告的编号的话，你跟客服也很难沟通。他会说这件事情就是没有发生，就是有一点像球员见裁判其实不是很好。但是如果有留下这个报告的编号的话，事后的成功几率会大很多。那如果真的没有编号的话，你至少也要去记录下来有这件事情的发生的时间，以及考场人员沟通的记录。再来的话，第二阶段，如果你没有取得，如果你今天这件事情发生了，可是你忘了取得考场编号呢，没关系，你赶快回去嘛。好，像那个同学就是他当天没有做这件事，我就叫他跟他讲说，那你今天赶快回去跟他要这个编号，他就拿到了。总而言之，是他们的责任，他们不应该吃案。那就算他们拒绝给你，他们就是耍赖拒绝给你，但是至少这个行为本身你有做之后，你去跟 GMAC 的官方申诉的时候，你可以在邮件里面提到你有去做这件事情。那接下来呢，就是要麻烦你去写一封信。那么这封信呢，就是当然第一个附上你的姓名，附上你的考生的 ID，这个考生的 ID 你在你的系统里面 MBA 的上可以看得到，附上你的 appointment ID，就是考试的这个那个预约的号码，这个也在官网上可以看得到。还有考试的日期、时间、地点、哪个考场，然后再来，请你去详述说，就是当时是要么是几点几分发生，要么就是什么科目在考的时候，第几题的时候发生。然后呢，发生的具体的状况描述，比如说，你遇到了断线，原本是十几分钟，最后只剩下了1、2分钟，然后呢，中间考场人员做了什么处理之类的，这些东西你放心，官方一定都有记录。比如说断线的话，系统一定会有后台记录。比如说，如果今天是考场上突然出现了就是物理性的干扰的话，那他们的摄影机一定都有记录。好，考场人员进来处理，他们也一定都看得到，这都是证据。那除了这个东西之外呢，你还可以再去举证，说你的这个就是某个科目跟其他的科目是分数差异蛮大。比如说，刚好你受影响的是 DI，结果你前面的数学是90几百分位，然后 Verbal 是70几百分位，好，但是 DI 可能只有800分位，那就可以用这来当举证说，哎，你看，这就是证明了我受到了不正当的干扰，更好的去证明说你受到了影响。那这个就是写信件需要附上的资讯，包括你的个人资讯。人事实地物，然后还有就是客观的一些证据。那当然，这个信呢，同学都是用 GPT 可以去辅助去构思辅助去把它写成一封英文的信。那么这封信呢，要去寄到2个地方。第一个地方是 GMAC 的官方，这个是考试主办方，他也是最终的决策者。第二个呢，也可以去寄到 Pearson VUE，就是 Pearson 的考场。那个考场是承办方，大家如果去过就知道，那个考场不是只办 GMA 这一场考试，它也办其他别的考试，所以这2个地方都建议要寄。然后呢，
就是记，你像这个地方我有讲说去记什么东西，好，考试时间、地点、你的个人资讯，还有清楚描述的问题，然后还有当下你做了什么处理，以及如果你有拿到案件号码的话，附上这更好。然后呢，像你看这边有讲说造成了具体影响、分数差异的证据，然后还有要求调阅证据，然后还有提出解决的方案。那解决方案我先讲一下哦，你能争取到的方案不是改成，不是说是帮你把分数补回来，什么加20、加30，这是不可能的。因为它会严重的影响考试的公平性，所以你不要去想，你不要去想说你能够拿到的结果叫做调整分数，官方不会为任何考生更改分数。大部分考生会拿到的结果是免费重考卷，也就是说他会给你一张 voucher，让你去可以用这张 voucher，下一次预约考试是免费的。这个算是大部分考生会拿到的结果，已经是最好，已经是很好的结果了。但是呢，我会建议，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再进一步的尝试去争取说，除了重考卷之外，去取消这次考试的记录。为什么？因为如果你只是拿重考卷，你只是经济上获得了免费，可是呢，这一次考试的分数跟这次考试的记录还是会存在你1年5次的那个就是限制之内。也就是说，你接下来的次数就少一次了。那当然，对于一些前面已经考了很多次的考生来讲，他可能就会卡到未来的考试的弹性。那你可以进一步的去争取，说看看能不能不是只是免费重考，而是说是用取消本次的考试记录。但是我要先讲，这个是不一定的。大部分考生，如果你能争取到这个，就很开心了。那我们再回来讲哦，就是说，你后续的应对，有可能第一封回信会是罐头讯息，比如说他会讲哦，我们检查之后没有异常啊，或者是当天没有考生回报这个问题，这个就是正常流程、标准流程，直接继续催他。OK，继续跟他讲说，哎，不对，不可能，我这边有明确的证据，或者是强烈要求你可以去调查后台的记录，然后强烈要求就要把后台的摄影机，就是锲而不舍，然后3天发一次，5天发一次信。当然你不要破口大骂。哦，你要非常保持的坚定有理的态度，这个也是你未来商学院的这个一个训练的过程，对不对？你要怎么去跟客户去周旋？那根据过去的经验，像我这边的经验，都是有同学都追到大概2到3轮这样子。那最后不管最后的 final decision 到底是好或不好，但总而言之，就是你已经做到你最应该做的事情。好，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这段文字其实不是 AI 创作的，我先讲哦，这段文字是我把这个就是这是一位同学他真的遇到被表到。然后我把他的这个经验，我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呢，下一次有同学被表到的时候，我就马上打电话给他，因为这件事蛮紧急的，所以当时我就找了那个中介者报名表，然后我就把那个电话找出来，赶快打给他，然后跟他讲说，哎，你现在就是这件事情什么时候发生的？这件事情你有拿案件号码？如果没有的话，你赶快去拿。然后我跟你讲，你拿到之后你要写什么东西。然后我就跟之前有申诉成功的同学去要那个他的申诉的模板信，然后我就把这个模板信的那个资料传给他了。然后我就问了之前的苦主说，你当时怎么申诉成功的？你当时有被踢皮球？然后你当时写了什么东西？我就跟他要这些资讯。然后我的电话里面就跟这个同学去讲说，哦，就是你接下来应该是怎么处理。然后我在这个地方，我在争取同学同意之后呢，我就把电话这个过程内容录音下来，然后呢，录音下来之后转成文字稿。再把这个文字稿就是整理成现在就看到这个条列式的就是摘要。所以我先讲这个摘要绝对不是我凭空发明的，不是 AI 凭空发明的，这个摘要是它结合了过去同学申诉成功的经验，还有就是我现在在帮同学处理的方式所得出来的这份摘要。那我今天希望透过今天讲这个直播课的影片分享给你，因为考试的考场意外，其实所有人都有可能会遇到，它的频繁程度比你想象中高很多。总而言之，分享这些维权的 SOP 哈，其实我觉得你一定要记起来。那当然，如果你真的遇到的话，你只要记得一件事，就是遇到的时候把人事时地物记清楚，还有就是跟考场人员要案件的号码。那后面的那些步骤什么你忘记没有关系，你回来跟我讲，我就会回来把这个 SOP 带着你做一次。当然，最后的 final decision 不是我能决定的，一定是他们决定的。但是呢，至少我们可以做最大的努力，让你不会那么的心慌。